波长浪不断拍打上岸，灿数暴风圈正笼罩全台，花莲更出现9到10级强阵风，东半部风雨明显。中午过后，北部及西半部开始有感。到了下午的时候，可以看到除了随着台风的逐渐北移，强风的区域呢也逐渐的北移，在宜兰呢也会渐渐出现10到12级这样的强阵风。那新北的部分呢？也会出现从8到9级转10到11级这样的灿数台风，目前以每小时20公里的时速往北移，因为中央山脉阻挡，一开始风雨集中在东半部，台风环流绕山后，在西部生成弱风尾流区，相对西半部平静。但随着台风逐渐北移，下午就会开始起风下雨，北台湾估计中午前后雨最大。受到台风环流跟地形作用的影响，我们现在北部的雨势，那中部的中南部特别是接近山区的部分，那以及在台中的沿海都有比较强的回波正在发展。气象局也针对各县市发布豪大雨特报，大雨地区包括基隆、双北、桃园、苗栗、南投、高雄、屏东、花莲和台东；豪雨地区则是宜兰、台中2个县市要注意。而适逢中至大潮，低洼地区也要严防淹水。预计有可能在今天的午夜前后，那台湾本岛就会脱离它的暴风圈。那另外解除海警的时间可能会落在明天的清晨到上午。北部地区下半天才开始感受台风威力，预计灿数台风周一白天就会逐渐远离台湾，但受到偏南风的影响，中南部仍持续降下大雨。三立新闻黄世荣、郭淑仪台报道。2台工程车把小船往上吊起，船家渔工们赶紧出动抽水机，把船上积水往外排出。因为11号深夜台风夹带豪雨横扫绿岛，船上排水系统不及，导致整艘船倾斜泡在水里，岛上部分路树倒塌，所幸没有人员受伤。一辆蓝色轿车打横停在马路中间，早上民众经过时都吓了一跳，原来是昨夜风雨强大，连休旅车都给吹跑了。岛的电力通讯都中断了。台电人员登高逐一检修电线杆，尽速将岛上供电恢复。兰屿经历一夜暴风雨，造成岛上2度大停电，影响超过1400户。有巨大的落石挡在中央。民众一早环岛巡视，发现大小石块掉落路面，部分地区还有小规模土石崩落，不少路树农作物因此被吹倒。盘点没有太多损害，松了一口气。狂风夹杂大雨，一阵接一阵吹不停，暴风圈笼罩兰屿。晚上8点多，甚至飙出17级强阵风，雨滴根本是横着飞，单日累积雨量更突破200毫米。兰屿经过一夜狂风骤雨惊魂记，12号白天总算恢复平静。不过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海边仍然有长浪发生机会，提醒民众尽量别外出，避免发生危险。3立新闻王浩宇、侯彩台东采访报道。